回到台湾棍团哈，那我们刚才说到，今天是大陆的国台办主任张志军来到台湾第二天，新北市的这个基层之旅呢，还要持续的走，待会会跑到比较远一点到乌来去哈。那我们再来看到说，那接下来的明天，为什么大家最加关注是来到高雄的这一站哈？来到高雄这一站，到底应该怎么看待陈菊跟张志军的会面？当然，他们两个不是第一次见面了哈，早前两年在天津就见过面了，两个其实本上也算是一个老朋友了哈。所以我先首先请教黄介正黄老师，两个见过面了，那借回来也非得要去一个绿营的地盘看看，这里头我们该怎么去解读？还是就是说大家啊就那样嘛？我们常讲，我们分析到现在说很多事情就表面上就这样了哈，真正要讲的话一定会在下面讲，但是其实他还是透露一些不同的讯息出来，观众朋友要怎么去解读他？我觉得这次大家非常清楚，他就是三中一清啊，还没有来的时候就已经讲得很清楚。那么跟反对党的县市长见面，这个也是大家固定的戏码，一定会发生的。那至于高雄有没有特殊性，我如果我们一定要挑出来的话，我倒觉得就是说，这个自由经贸区啊，以及未来高雄市的就业率，以及在未来两岸经贸交流中间，高雄市可以分到什么样的比例，或者是说大陆可不可以针对高雄地区，因为毕竟呢、这个今年还是有选举，南部的失业率还是很高，那么如何在政府又要推动这个自经贸区，但是呢，这个南部有没有办法能够夺魁，或者是说占到最大的经贸上面的利益？既然我们不谈高层次的政治问题，当然要在经贸上面能够越能够拿到大陆方面给予的承诺，当然是越好。所以我觉得这一次陈菊应该不会，我觉得这次所有的县市长应该都不会去碰触那种很高层次的问题，那么这倒并不是说政府提醒或者是陆委会拜托，因为大家都清楚这是一个过场，那在这个过场当中各取所需，然后大家不是只有张志军在形象之旅，我觉得所有接待张志军的政治人物也都在维护自己的形象，所以他是一个借由张志军凸显自己形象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平台，所以它是 give and take， 双方都要互利的，而不是互挖疮疤的一个win-win 啊，双赢的一个外在气氛是啊。对，老师刚点到哈，因为其实高雄我们说到有选举，但其实呢，陈菊一面太强了嘛，他需要靠张志军加持些什么呢？因为老师你刚才也讲到，因为还有失业率的问题，对，那自经区、自贸区这些东西，我们应该要怎么看？当然这不会在台面上来谈，但是高雄很想抢吗？非得要吗？没有的话差多大呢？但是台面上的他们党中央的看法又不一样哦，这就让我们在搞不清楚他们的中央跟地方对民进党来讲怎么来看待两岸接下来的经贸的发展。对，这个当然在民进党内要怎么讨论怎么取舍啊、会不会赖清德或者是蔡英文有他们个别的算计，这个我们现在很难去讲，但是对于一个民选的市长，对于陈菊来讲，说我今天在所有有可能的机会，为我的选民、为我的服务的选区啊，争取到最大利益或最大的可能性，先叫牌啊，最后拿多少是另外一回事。但是不叫牌，有机会不表现，那失分还是会有。我知道陈菊会赢，但是问题是你有没有做到这一个政治大秀摆在面前的时候，或者是刚好桌子那个转盘转到你面前的时候，你筷子动不动的问题。对，这个是也是有那个智慧的一个存在哈。所以大佬那么了解绿营的话，我们讲党中央跟地方错乱，会有一些矛盾了哈。比如说新竹，当然他去过，所以这是也算是礼貌上的回访。对哦，那高雄是绿油油的地方，是，但是新竹也算民进党里头的大佬，而且是新潮流系里面的大佬，所以他即便稍微开放、稍微前进一点的话，我想大概也不敢太责备哈、但是问题是，你高雄是不能完全由得你民进党哦，因为议员的选举是复数选区啊，高雄、台联或者是这些其他的哈，就是说在民进党外边的独派人士啊，也恐怕选举中也享有一席之地。对，所以他们会表现的，我才不相信说这些人会错过这个机会，而不会年底的选举啊，起码找到几个照相的机会嘛。你冲撞一下，派人去照相，那这个他的那个文宣品就文宣上面就有他伟大的照片了、这个总会有。但是问题是，
陈菊哈，大概当然会为高雄港啊的这个立场啊、角度啊，跟大陆的经贸来往啊，这个港的吞吐量啊，这些一切的一切，他当然会尽及他的这个应该尽的身份。但是他会不会点到，比如说要尊重台湾人民的声音啊，要怎么样？我觉得他如果完全没有讲到哦，恐怕党内也不会完全原谅哦，因为这个是独派或是民进党啊特别有的逻辑跟思维跟行为模式。我告诉你，我上个礼拜去友台，那就是很绿的，那他的媒体啊、学者啊什么，他们就问我说，你最近这一两年去见马英九那么多次，你跟他讲，虽然你说你是跟马英九讨论如何挽救我们台湾的产经政策，但是你竟然见他那么多次，你有没有趁这个机会提到阿扁？所以哦，在绿营的学者手中，只有我见到马英九，我没有提到阿扁，就说我把阿扁的这个相关重要的位置啊排在最底线，他就要故意吐槽我嘛，就要提早把我定位，把我丑化，然后呢，未来也许有可能这些关心阿扁的人的票会来我这边，他就心可能切掉，把他赶掉。好，李家宰多厉害！这个所以我才讲哦，民进党是一个很狠。很非常凶悍，而且非常会斗争的党。好，但是利益哦，这个选票是最现实的利益嘛，所以玉蔻姐，你觉得明天菊姐应该跟张志军谈什么啊？当然，菊姐她一定会保持她应该讲的话的模糊性跟她的原则性。这民进党虽然是就像这个熊委员所说的，它是一个非常凶狠的残忍的政党，但是民进党也是一个视实务者为俊杰的政党，只要谁的民调高，只要谁选举可以获胜，民进党的支持者跟民进党人都必须欢呼，这就是今天陈菊他的角色跟地位。那陈菊啊，他在2009年的时候，为了试运，他到北京去访问，他当着北京市长郭金龙的面讲到我们马英九总统哦，那当时呢，这个他换得了今天他跟张志军见面不怕他选票被这个削减的这样的一个始祖的地位，你知道吗？就那一次，那据说在那一次之后，其实双方关系是不好的，中国大陆跟这个陈菊，而且当时强烈的建议陈菊跟这个大陆的官方、北京市这个当局见面的人士，有一些是受到检讨的。那中间呢，陈菊办完了试运，又连任成功之后呢，他也做了非常多私下的努力啊，因为他是新潮流的嘛，对不对？所以后来他又来了一次友谊回转之旅喽，那就是去年八月呀。八月他去到天津的时候，他讲了一句话耶，他把中国讲成中国大陆，哎，这个在台湾我们没感觉，在大陆你讲中国跟台湾他们就很气，你是在那边搞一中一台吗？所以你只要把，尤其是绿营的，把中国讲成中国大陆，中国大陆跟台湾，哦，这就有一个一体的整的一个一中的那种这个感觉了，所以就是某种程度的化解上一次的遗憾。也因此他在天津的时候，张志军是从北京坐了他们的这个动车到天津去跟陈菊见面耶，这是多大的诚意。所以这一次他又来到台湾，到高雄，因为呢，在大陆能够征服南部的这个台办官员才是最了不起的，这是符合他们的对台政策的方针。所以在两个人一拍即合的情况之下，那当然这个见面一定是一个最棒的一次，最圆满的一次，双方各有这个北京的中央电视台可以播出张志军跟高雄的民进党的大佬级的陈菊见面啊。那第二，有这个反这个张志军的或是反中的这些候选人还可以照相，那这个也得到满意。那陈菊还可以讲啊，因为陈菊讲话的模糊程度并不小于这蔡英文的这个能耐，所以呢就转个弯就成功啦。这就是现在台海两个地方海峡两岸需要的氛围耶，这个需要的一个氛围在某种程度上面或许是投机，可是在另外一个程度上面，我宁可说它是智慧，就说这是一种这个怎么样去叫牌跟这个出牌的这样一个过程，我们一定要经过这样的一个过程才会有下一步。但是下一步是哪一个执政者，是哪一个执政的政党，你的牛肉双方要怎么样这个互相取舍互相谈判，那是很重要的。可是我觉得在这个刚才这个黄老师所说的一个过场的这个过程里面，每一个角色它只是历史上中的一个棋子，可是这个棋子多多少少它的这个演出也是还蛮重要的，所以对我们跑这个两岸新闻或是政治新闻的人来讲，这种小节小地方
或许它也会有大的影响。没有错，其实小地方会有大影响。刚玉蔻姐讲到，这到底只是一个这个投机，还是它是智慧？这其实一线之隔哈，这一线之隔哈。所以呢，其实刚陈议员一开始你就点到嘛，啊，明天是不是在高雄外面就也风平浪静啊？但是呢，要选票的人还是会来。我们可以观察指标，再看看那个民进党自己的要选举的民意代表们或参选人有没有动作。目前为止都还很自制，因为没有到台北市。今天新北市也还好吧？早上在新北市目前为止，新北市目前来讲看起来还好，不过昨天在机场台联已经好好表现一段了，对，都是台联的，全部都是哪个选区某某候选人穿着背心去冲，然后我跟你讲什么画面都不重要，最后我要铁头挺胸好要秀出来。其实我认为，我其实看到这些画面我都觉得我们自己也在选举，我觉得现在的人不会因为你一张照片或是你去冲撞给你选票，那是不可能，他长期观察你。Coco 姐讲说陈菊的这些转折叫做智慧，那是因为他是绿军啊，如果是蓝军这个叫什么卖台啊，这叫敢跳啊，这叫不厚道啊，这叫出卖台湾的主权跟台湾的利益，就是两双重标准。那绿军的支持者更可怜的，不是不可怜，更可爱的是什么？他可以自我选择，他可以现在选择你这样说，明天选择那样说。当你说出他不想听的话，他说不要紧，为着干嘛？共鸣洞怕好斗，按照共鸣不要紧，新芽在共，他们可以这样子自我安慰。你今天去想，我要请问这个学运的同学们，到底陈菊做了什么黑箱决定？就像蔡英文问的，到底他们谈的什么黑箱？为什么陈菊会今天在绿军的执政县市里面摆摊？为什么不是赖清德？为什么不去见蔡英文？蔡英文在问的黑箱，难道不是在问陈菊吗？到底你是公虾米？啊，你明仔也没公虾米？到底你没阿拉贡？这个部分就是我现在讲的，就是说，台湾人民如果会变成说自我感觉良好、自我选择想听的，那是很惨的一件事情。我那天对着这个他的发言人段宜康，我讲了一段话，很多人打电话告诉我说：“哇，你在电视上这样讲，你不怕被录下来？”我说：“有什么好怕的呢？因为我讲句不好听，如果我跟蔡英文较真，他要回应我的话，啊，我干嘛跟熊哥也会这样说？别吧，你这些跟那够小。我告诉他说，蔡英文，你要不要再坚持两国论？我告诉他说，陈菊能不能不、蔡英文能不能发个新闻稿？不管你欢迎张志军或不欢迎张志军，明确的说，台湾不属中国的一部分。”中华民国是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我告诉你，如果蔡英文这样写出来，我说我就要投他一票。你从此退出政坛。对，我说我要投他一票，大佬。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一开始我讲是要让自己家人难看，还是要家里以和为贵？我们都知道，我们有部分的政治现实被掐住脖子，那我们不要像希拉里讲的，我们一直向他靠拢，可是你也离不开他。所以我们也借张志勋来的过程中，观察两岸要怎么样去互动。过去叫求同存异，现在叫求同尊异都没关系，重点大家知道同在哪里，异在哪里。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也拜托观众朋友，或者是蓝的支持者、绿的支持者，如果真的为台湾好，把蓝绿的界限模糊掉，冷静去看这件事情到底对台湾未来的发展是好是坏，该怎么走下去。明天我不是期待有人去高雄去闹场让陈菊难看，我也更不期待是明天高雄平静完全没有声音，那就不信被我严重，那就表示什么？表示说，民进党是可以控制现在去抗议的这群好朋友们。就是说明天暂时高雄放弃主权，因为我们要争红利，不要争主权；因为我们要谈自新区，因为不要让局姐难看。如果明天是风平浪静，所谓的台湾不同多元的声音，台湾的民主价值在高雄放弃，那就表示什么？高雄是可以暂时作为张志勋的属地之一。不，基本上高雄它是市嘛，它就是一个、这个五都之一直辖市，它跟中央跟这个国台办之间见面那个所谓的黑箱的疑虑，其实是有差别很大的。我倒是认为这一次其实很多的抗议者，像昨天那个机场那个也还差强人意可以接受，可是今天早上在那个淡水的那个饭店旁边叫人家起床，那是超无聊的耶，这个无聊透顶，而且不文明，这是粗鲁，丢人死了。好，所以说其实观众朋友的眼睛是雪亮的。学运事件之后，大家知道什么是真实，什么是假象，大家应该有这样基本的一个判断能力。所以在这里想要借由张志军的来访做造势，为自己选举来加分，恐怕不一定能够得到你想要的。好，待会回来我们继续来看到说，好，明天的陈菊的现场、很精彩，大家都非常之期待。民进党在这个时候也非常之克制，但一切的克制只为张志军来，还是只为2016重返执政？然后呢，是真是假，对岸看不看得出来呀？待会回来。